说人情冷暖，诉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秦华躺在床边，盯着阳台挂杆上肆意摇拽的墨绿色法式蕾丝内衣裤，心猿意马。原来内衣还有这样的。他以为别人都跟他老婆一样，穿的是那种带子失去弹性，杯面起球，棉垫很厚的内衣，上面跟下面还从来不成套。可没想到广告里那种成套内衣裤真的有人穿，揉起来还没拳头大的小玩意儿，此刻在阳光微风轻拂下风情万种，一如他的主人林叶兰，这个两个月前住进他家的女人。林叶兰是老婆的闺蜜，从宁波过来玩，生性大咧的老婆连拖带拽把她拽到家里安顿。一晃两月了，秦华想不明白，像林叶兰这样的女人怎么还没结婚。在她看来，林叶兰这样的女人才称得上是女人，其他人都是女的，包括她老婆。林叶兰长得不是特别美，但她说话软糯，情商高，还有生活的小情趣。自从她住进后，家里的空气都变香了。这么一想，秦华的思想复杂，眼神也不纯了。更要命的是，夜里还几次梦到林叶兰，撩得他一身火，赶着兴头把熟睡的老婆弄醒，想来一次，老婆不理，翻个身继续睡，剩下他独自在黑暗里提刀霍霍，却无处可施展，忍不住想着墙那边的林叶兰。静谧的黑夜里似乎都能听到林叶兰的呼吸声，秦华更睡不着，百爪挠心，脑子里尽是林叶兰。好巧不巧，老婆单位给福利组织到黄山玩四天，这么一来家里就剩他和林叶兰，他要多和林叶兰说话。我出去这几天他肯定无聊得很，你不要让人家尴尬，知道吗？临上车前，老婆扯着嗓子叮咛：知道了知道了。秦华面上不耐烦应道，心里却隐秘的高兴，四天独处的时间多让人期待呀。眼看大巴车开走，秦华马上去市里最有名的连锁理发店，平常他可舍不得，店里小妹积极推办会员卡，他摇一摇办了，果然高档店还是有区别。捯饬一番后，秦华发现自己看起来年轻许多。时间不多，赶着去趟超市，平时舍不得买的虾蟹此时拎起来仿佛不要钱一样往袋子里装，回家打扫卫生，洗切肉菜，还没做好呢，林叶兰就回来了。哟，华哥什么情况啊，好丰盛呀，还理发了啊？头发太长了就去修理，海鲜是同事送的。秦华笑呵呵说着，同事哪有这么大方，幸好超市袋子都被他处理了。我来帮你吧，林叶兰说。别吧，都是腥味儿。秦华假兮兮说着，没事，我比你会弄。林叶兰不由分说脱掉小披肩，套上围裙，往厨房里钻。本就不大的厨房历显拥挤，平常只能拿眼睛瞟的人儿，如今就在距离自己20公分的面前。秦华不由自主心跳加快，血往脑门上冲。像刚谈恋爱那会儿，厨房的味道被林叶兰身上的香水味驱散的独剩下女人香。她一头微卷褐色长发披在肩上，无袖黑色连衣裙将她的身材包裹得玲珑有致。面对这样的人间尤物，秦华连铲子都拎不稳。菜一道道上桌，秦华试探问：要不来点酒？其实她心里是没底的，没想到林叶兰却爽快说：好呀。秦华喜不自禁，连忙把预备送领导的那瓶好酒拿出来，两人碰起了杯子。风从阳台吹进，暖色调的灯光笼罩下，看着眼前的人，秦华心猿意马，忙低头喝几杯掩饰。我真羡慕份儿，林叶兰悠悠说着。份儿是他老婆，羡慕他什么？秦华问。这时候提他真是差风景，大大咧咧对男人没啥要求啊。林叶兰抿口酒，眼皮从酒杯上抬起来，焦镇盯着秦华，眼里湿湿的。秦华没料到他这样说，一时竟不知怎么接话。他喉结上下滚动了几下，干笑几声：我也没那么糟。
林野兰夸张从头到脚来回审视秦华，随即掩嘴笑，可外表看起来就那样啊。说他鄙视吧，倒也不是鄙视，只是眼神有种别样的无辜单纯，那么这就是一种调情了。秦华也轻佻了起来，里面可不一样。事情进展得比秦华预想中的还顺利，其实他心里不是没有犹豫过。身边的哥们儿哪个没在外面偷吃，有的还养情人呢。他秦华可算是对老婆负责，起码没跟谁怎么。这次如果不是他老婆把林叶兰往家里带，他哪来的机会。当林叶兰的小俏脸越发含羞带臊，秦华把仅剩的一点愧疚也抛到脑后了。他满脑子就想在这副凹凸有致的身体上驰骋。林叶兰开始还端着，在他上下其手后，他节节败退，脸色绯红，眼神迷离，像他融化的冰激凌。秦华看时机成熟，迫不及待脱下短裤，突然看到上面沾了一块小块纸巾，秦华还来不及掩饰，林叶兰也看到了，他扑哧笑出来，笑声把上一秒跟下一秒的他区分开，他已从欲海上岸，笑里有掩饰不住的嘲讽。秦华没料到这个插曲，尴尬停下来，那块纸巾还可笑的顽固的在那里。一场即将发生的酣畅淋漓就这样偃旗息鼓了。林叶兰神情索然，侧身把秦华床头边上的烟抽出根点着，动作娴熟，姿势洒脱，越发衬得秦华猥琐。秦华不甘就这样结束，想去亲他的嘴时，林叶兰头一歪拒绝。秦华脸涨成猪肝色，会掩饰尴尬，不管不顾硬把嘴凑上去，林叶兰哪肯。他拼命挣扎，越挣扎秦华越是来要强的，仿佛只有这样才能捡回自己的脸。秦华有体型优势，很快便处上风。哎呦，好疼！林叶兰大叫起来。秦华停下来，接着他看到惊悚一面，林叶兰的鼻梁居然歪了，样子非常奇怪，鼻梁那骨头直接偏向右边，看起来就像外国动画片电影里的人物。秦华吓得精虫全部消退，他豁得明白了一件事，林叶兰的鼻子是做的，像是揪住件天大的秘密。秦华咽着口水，小心翼翼地问，没事吧？你说呢？我花了那么多钱，受了那么多罪，被你给弄坏了。林叶兰气呼呼责骂，我不知道啊。秦华嗫嚅说着，他可真倒霉，第一次偷吃，不是这情况就是那情况，现在怎么办？林叶兰捂着鼻子连连质问秦华。去医院吗？秦华犹豫着说。林叶兰的鼻子看起来很滑稽，她眼睛尽量盯在别处，不去看她的鼻子，可越不去看，眼神就越是往鼻子瞟去。这么晚怎么去？肯定是明天一大早去啊，费用你得出，我没上班，没有积蓄，而且这事儿是你弄的。林叶兰生气说着，一听到钱还被这么敞亮地说出来，秦华松了口气的同时又觉得没劲。他说，行，你去医院检查，费用我出，但明天他得上班，请假要扣全勤奖，更主要是他不想陪他去医院给别人看到，到时在老婆那儿解释不清。林叶兰开口了，明天我自己去。秦华提着的心瞬间放下来，他马上跳下床，把手机拿出，一顿操作后转了5000给林叶兰。林叶兰立即点接收，转身打开手机相机照歪掉的鼻子，嘴里不断喊，好疼啊，气死了气死了，又要花好多钱。秦华讪讪在一边机遇开口，嘴唇嗫嚅着不知该说些什么。十几分钟前两人还肌肤相亲，不管不顾准备做最亲密的事，这会儿好不尴尬。躺回自己床上，秦华懊恼的不行，明明已经弓在弦上要发了，结果偏偏被那点纸巾破坏了，还把他鼻子给弄歪，简直是偷鸡不成竹把米。比起林叶兰的鼻子，秦华更烦心从理财产品里挪出来的5000，这窟窿怎么补上去？他每个月的工资都在老婆手上，又懊悔刚刚不应该不问清楚就逞强转5000过去，
说不定只要一两千就能解决。秦华烦躁抓头发，哎，真是的。第二天上班，秦华有点不在状态，一边忧心那五千，一边又惦记着下班回家跟林叶兰见面。毕竟钱都花了，好歹得捞点好处。好不容易熬到下班，林叶兰没在家，刚好她可以收拾下自己。里里外外仔仔细细洗了一个多小时，卫生整理好，她还喷了几下老婆的香水在空气中，不知是不是心理作用，她觉得还是林叶兰的好闻。左等右等，不见林叶兰回来，在沙发上浑身酸痛醒来时，秦华不敢相信居然天亮了。林叶兰一夜未归，不是走了吧？秦华马上到她房间看，还好东西还在，不会发生什么事吧？犹豫一番后还是打电话给她。我鼻子是在上海市医院做的，我现在人在上海，那个医生很有名，很不好约，最近几天都没空，我得在上海住几天，等他有空才能做。林叶兰在手机里说，还给他发定位，果然是在上海陆家嘴附近。上海住得贵，吃得贵，再加上看医生费用，五千根本不够，都怪你。林叶兰气呼呼在电话里叫，那大概还要多少？一听到钱不够，秦华有些哆嗦。我哪知道啊，医生都还没见着，昨天坐车吃饭住宿都花了千把块了，我又没工作，到时候不够你可不能不管我。哪儿会哪儿会，秦华额上冒了汗，他意识到情况不妙了。那华哥，你再转五千给我，到时候有多的我会还给你的，不管怎么还是得把鼻子给弄好，你说是不是？手机里林叶兰的声音依旧好听。挂上电话，秦华能感觉一颗冷汗沿着脊柱往下滑。林叶兰会不会抓着这个把柄，从此以后用各种借口要挟他？今天三千，明天五千，他哪来的钱给他？他这种不上班又大手大脚的人，哪里是他那点小工资能喂饱的？秦华有点怀疑，他是不是冲他来的？他以为是他在钓他，其实是他在钓他。他会不会跟他老婆告状？要不然他这样一个没收入的女人，凭什么穿电影里那么精致的内衣，还整天把自己弄那么香？秦华越想越怕，悔不当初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别人出几次轨都好好的，怎么他就这么倒霉？他硬着头皮又给他转了五千，之后看到手机就害怕。明天老婆就回来了，秦华琢磨着怎么说这事，直接坦白，依老婆那火爆脾气，肯定说离就离。那婊子会不会跑去跟老婆先说？失眠一整夜，无精打采去上班，然后提心吊胆、忐忑不安回到家，老婆已经在家里了。她在收拾着林叶兰的衣物。回来了？嗯，怎么了？怎么在收拾她的东西？秦华咽了下口水问。说去上海玩了，要我把衣服东西寄给他，这女人真的是任性洒脱。老婆边收拾边说，啊，她不回来了吗？怎么这么突然，都没听她说。她觉得自己演技还行，哎呀，她那人就那样，你别看她表面挺温柔的，实际野马一匹，自由惯了。老婆像是姐姐在数落妹妹一样，你看她没上班照样有钱花，就是有男的吃她那一套。哎呀，羡慕啊。秦华引他的话，不会吧，他看起来不像是那样的人。老婆抬起头神秘兮兮的笑，就你老实看不出来，我跟你说，他老是去骗那些男的，你知道吗？他的鼻子是做的，用的是什么假体，不知怎的没做好，打个喷嚏就会歪到一边，他就用这个让那些男的出钱，那些男的一看出了事就都会转钱给他。然后秦华听到自己的声音像从很远的地方传来，哦，那不也得去医院再重新做？哪儿有啊，他自己用手推回来就行了，再用什么夹板夹两天就啥事也没有，新的一样。老婆说的兴高采烈，然后自个儿在那儿笑。这会儿他没住在这里，我才跟你说这事，就是不希望你用有色眼光去看他，他人还是蛮好的，就是那些男人为贪他身子，活该。秦华脸色苍白，哦，管他呢，那是他的事。
老婆一回头看秦华脸色不对，你什么情况？怎么这表情？秦华啪一下跪下来，老婆我错了，我做错事了。你难道……秦华老婆瞳孔逐渐变大，秦华都能看到她即将燃起的怒火。你不在这几天，我无聊，学人家打麻将，输了10000块。老婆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打了。秦华把头往地上低，你这个死人，你不知道十赌九输啊，你有多少身家可以去赌啊，你还不得让人家当猪仔。秦华老婆气炸了，说是不是不止输10000，是不是输更多啊？打这么大的牌，你是不想过了？没有，真没有，就10000。老婆，我鬼迷心窍了，我糊涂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我错了，老婆。像是忏悔般，秦华哭的嗓音都哽咽，他确实是再也不敢了，气死我了，好端端扔了10000块出去，我跟你说，再有下次，这个家就甭想要了。老婆气势汹汹威胁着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老婆我错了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秦华禁不住去抱老婆的腿，抱什么啊，滚起来。老婆踢了他一脚，气得脖子脸通红，秦华吃了痛，也硬要再狠狠抱一下老婆的腿，以示决心之大，忏悔之深。他还要感谢老婆说出这么天大的秘密，林叶兰对他的威胁将到此为止，他也拿住了他的把柄，他不会再怕了，自己是幸运的，没发生啥大事儿，并能及时抽身。这时他瞥到老婆收拾好的林叶兰的那堆衣服，这套墨绿色内衣就放在最上面，此刻秦华觉得他恶心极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最后想跟大家说，现在翠花已经正式开通了 Facebook， 点击说明里的链接关注就可以私信给我了，翠花非常期待与大家的互动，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